说主席的这个支持度会掉到10%，那主席怎么看这个？就
前几次的民调看起来，把我跟他跟其他人放进去，我的民调还是在20%以上，所以就现有的资料看起来，他讲的是不够。他另外就是说，侯友宜，侯友宜的这个，就是他会不会困在议会？你怎么看？其实他最近那个，我在美国看啊，新北市议会最近调整那个总咨询的时间啊，我认为那个是不对的。其实做什么事情自然就好，一定是先部门咨询再总咨询啊。那你为了让一个人脱困啊，那把总咨询移到部门咨询里去，我不觉得国民党这样做是对的。所以有一句成语啊，害之事，害之也。你这样做反而让他，第一个这样做就不对，那接受这样做也不对，这是扣分的。好，谢谢。